西瓜哎，西瓜啊！哎，我个花炖那骨头了，你再盛盛那个哈。哦。我上锅给你个，搁花菜点点哈。哦。啊。夏天降温还挺冷啊，快快吃饭。行了，我起啊，来来。咋的？我先去吧，去吧。你还有毁容？你这个心啊！好，把根子哈，至少轮着炒，这种炒哈，肯定少坑着呢，不坑活了。就在你们。妈，哎，老弟。哎，来了。哎，来了。一会儿吃着。啊，吃完了吗？嗯，吃完了。老弟，歇会哈。哦，歇。歇歇歇歇。歇歇歇歇，我来干。你歇歇。就这样泡吗，妈？就这样泡。哦，好的。哎，人家都在苹果结苹果的时候追飞，我们怎么在这个时候追呀？因为哈早了，就营养不留下的了嘛。哦。就决定飞个哈没，增加营养。哦哦，补补营养哈。啊，对啊。飞一年要追几次呀？一年啊，嗯，只要三次。三次啊？啊。哦。到这个。春天要追吧？啊，到这腊月要追一次。腊月要追啊？啊。就腊月，马上。腊月追。啊。你吃的，没给他摘。哦，长得细嫩哈，你赶紧摘吃了，要不然到时候留坏了。坏了，只管哭。老弟，哎，上次给您担的新被子暖不暖和呀？哎呀，懒得了弄是，很好，很好啊，舒服，舒服吧？老人舒服，依你本人。嗯，对对，被子暖和哈。嗯，很舒服，舒服，舒服哈。那就好。既老人说舒服了。就哄我们筋头快，哦，啊，浑身舒服哈，啊，舒服舒服，头朝搁里头喝奶泡，不累老弟，不累，我年轻人能干，受不了，我能干，哦，能干，年轻力壮知道吗？我能喝奶泡，老弟怕我累着，说不给我干，老弟支持我哟，老弟，我跟你说，我有劲，我们年轻人，他也看出来，对，看出来了哈，年轻人有的是力气，要看，要不有劲，你不干老家，嗯，对。有劲，老弟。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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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喵！看，我们家这个羊长胖了很多。我们俩现在已经能吃了，我也长了，现在适应环境了，比较能吃了。嗯，我一下等我，嗯，我上屋里去放野的。哎，还怪喜欢吃嘞。嗯，那不，老着嘞。现在还下锅嘞。老爹想吃羊肉了。吃饱啦？吃饱了。看肚子鼓鼓的，吃饱了。看这两头羊给老爹喂的多好，现在长胖了不少，尤其就是这头母羊。老爹，你把这两头羊喂的真好，都长胖了。其实这家不见的，一点不好呀。以前老挑食是不是？就有两个古巴多，不见的。不见嘴了。为啥吃啥？原来吃那个老驴的，就没熬肉，就吃一种。哦。你这样好了。别哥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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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
老弟，你喊的好好玩哦。你嘎嘎，你嘎嘎。你嘎嘎。你嘎嘎，你嘎嘎，个名儿。你嘎嘎。哎。老弟，你喊你嘎嘎，他能听懂吗？我这上我这到的，我嘛一看到我很闲。哦。他知道你是爷爷。知道。嗯，很闲，闲的很好看。嗯，闲很好看，白白净净又真好看。嗯，我们小时候放羊的时候都喊咩。我们也这样喊。很懂啊，他能听到你说话呀，老弟。啊，懂。